若是伊为着咱的过失受伤，为着咱的罪过受害，伊担当刑罚，咱得到平安；伊受鞭拍，咱得到医好。咱拢亲像羊迷路，逐人行家己的偏路，耶和华互咱正人的罪拢归伫伊身上。哎，就平安，咱即马上个来用圣诗85首来学罗上帝，五汉人光甲学罗，请起立。主教是咱的基督文来祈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请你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再者。用使徒圣经来信仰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来岛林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受天。担坐你全能的爸，上帝大名，要对遐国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繁命。阿门。请坐。今晚咱三个来启应。启应文第15篇，就是圣诗诗篇，就是诗篇第51篇。上帝啊，你的听袂改变，求你怜悯我。你有丰富的慈爱，求你撤销我的罪过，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孽。洗清我的罪恶。我知家己的过失。我的罪恶不是伫我目睭前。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受你审判是应该。我伫母胎就有罪。出世之日就是罪。
你意爱的是内心诚实。你爱我心内有真正的智慧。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把我洗清气，互我比洗较白个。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互你拍碎的骨头，通欢喜快乐。求你面无看我的罪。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上帝啊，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求你使我心可忠诚的心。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毋通对我收回你善的心。求你互我重新享受你救恩的欢喜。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我犯过一个人，通永你。拯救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的死罪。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清洁。主啊，求你为我的嘴。我要称赞你。你无爱心礼，若爱我欢喜献。我若献小法者，你嘛无欢喜。上帝啊，你所爱的罪是痛悔的心灵。有伤痛悔的心，你欢喜才吧。咱参加阿头来祈祷。向阮天地上帝，阮俄罗你，感谢俄罗你。这礼拜是受难周，伫2000年前的这个时阵，你道成肉体来到这个世间，准备要行十字架的道路，而且佫受尽一切侮辱甲痛苦，互人钉死伫十字架顶。但是因为安尼，阮的罪当因为你所流的血得到赦免，这是何等的恩典！你白白来赏赐互阮。伫受难周的礼拜日，阮伫遮孝念你为阮所做的一切，做伙自一你的圣殿来敬拜你。主啊，阮实在是真软弱，不时会做出互你无欢喜的代志。求你找你的圣神常常来提醒阮，也求你赦免阮的罪，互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来悔改。因为你讲忧伤痛悔的心，你欢喜接纳。伫阮的生活中有侪侪忧闷甲操烦的代志。求圣神，互阮平静，除去心内的艰苦，互阮得到对你遐来的平安。亲爱的主，阮为着教会的事工来祈祷，求你来看顾，求你互正当中有教业的智慧，互教会所要做的事工会当顺利来进行。求主，互搁较侪人有热心来加入教会的服侍，来参与聚会，来传扬主你的福音。求你互阮教会伫这地方诚做正人的祝福。主，我嘛特别为着教会要聘务工作来祈祷，求你替阮呼召上适合的人选来带领教会面对未来的挑战。主，我嘛伫遮嘛为着教会中有病痛兄弟姊妹来祈祷，恳求你来医治因、安慰因甲因的家庭，赏赐你的平安甲因同在。主啊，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求你安静阮的心，通过牧师的讲道，互阮明白你的道理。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免。请雅音合唱团来赞美，因为因的诗歌是中秋节歌贺曲。
真感谢咱合唱团真水的歌声。这是咱三个来读圣经。今日的圣经有两位吼，第一位是伫约翰福音第19章第13节到22节，第二位圣经是伫马可福音15章25节到32节。我来读约翰福音第19章第13节。彼来多听见这个话，就带耶稣出来，也家己坐伫工作，伫一个名叫坡石的所在。希伯来的话叫做列巴代。迄日就是被办搬过节日，约六日中昼，就甲犹太人讲：你看，恁的王！因大声嗷叫讲：拄去，拄去！钉伊伫十字架。彼来多甲因讲：我将恁的王钉十字架吗？这时头因讲：该撒以外，阮无王。对安尼就将耶稣交互因去钉十字架，因就收伊。耶稣家己举伊的十字架出去。到一个名叫头壳碗的所在，希伯来话叫做各各他。伫遐钉伊十字架，阁有2人甲伊同定，一边一个。耶稣伫中，彼来多也写斩条下伫十字架，写讲：犹太人的王，拿撒勒人耶稣。犹太人侪侪读这个斩条，因为耶稣受定的所在郡城，阁所写的是用希伯来、罗马、希利尼的文字。所以犹太人才会这时头甲彼拉多讲，无得写犹太人的王，就写伊家己讲我是犹太人的王。彼拉多因讲，我所写的已经写了啦。另外一位是马可福音第15章，迄时9点钟就钉伊伫十字架，用斩条写伊的罪状，讲犹太人的王。也有2个贼甲伊同钉十字架，一个伫正边，一个伫倒边。经过的人亵渎伊，摇头讲：“哎呀，你毁坏殿3日去以下，当就救家己，对十字架落来。”遐个这时头甲经学士也是安尼踢笑伊，三甲讲：“伊捌救别人，也袂为救家己。以色列王基督，当就对十字架落来，互阮看，来信伊。当定的伫十字架也骂伊。”今摆邀请牧师来讲道。伊要讲的题目是一个王的死刑。请咱搁一摆咱同心来祈祷。创造空间的主，也是奖励时间的天父上帝。阮来到人类有史以来上重要的一礼拜，伫这个受难周的时，你互阮全人类看见一个新的愿望，就是通过一个王的死，阮正人有能力通好赢过罪恶甲死亡对阮的捆绑。主阮看见你伫十字架顶所付出性命的代价，所流的宝血，诚侪本来应该是阮互上帝定死的。你已经用你的性命替阮赎罪。阮本来伫旧约的中间
无法度通完全收全，应该互上帝看作罪人呢？伫主要所是家顶，互阮因为信会通得到称罪义。阮伫上帝面前，搁一届，甲上帝你和好。也伫阮后礼拜，要看见虽然死亡有临到即个王，总是即个王后来有赢过死亡。伊的国话，也互阮看见，既然信你的人，你要互阮得到永远的活命。主，阮是有限的存在，阮伫世间的日子年日低促，充满苦难。总是阮知影，这毋是阮性命的全部。伫即个大港伫即个受难周的时，阮看见阮会通，也会通享受迄个国活永远的活命。主，阮用安尼来纪念你为着阮来死，你为着阮来国活。也相信主耶稣讲，国活甲活命是在伫你。信你的人，虽某一天肉体会死，那是阮要国活。这个是阮甲这个礼拜看作重要，也是后礼拜要欢喜庆祝上大的理由。主，恳求你，互阮搁一届自行看十字架对阮每一个个人的意义，互阮来通体会这个王的死，成就了阮无限光明的将来。求你听阮的祈祷，也伫这个敬拜中间受高举，得到你应该得到的荣耀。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们。我不只爱看电影吼，咱知影逐年3月拢有这个奥斯卡金像奖。今年的奥斯卡金像奖有一出电影真长啦，叫《奥本海默》，一个人的名。伊是咧描写这个第一个发现核分类原子的能力的这个科学家。伊得到真侪奖吼。我看这个电影3点半钟，感觉因当时种心内的挣扎，为着要结束战争，伊发明这个武器，改变全世界。确实到今仔日，咱每一个国家拢咧烦恼，是毋是有一个小人会按下核子武器来毁灭咱？所以就是等下当时咧讲的就是，当因开始要试验的时阵，事实上无把握。为着要拯救地球、结束战争、检测规个地球会因为安尼规个毁坏去，因无迄个把握，讲真正即个爆炸落去，是毋是规个即个地球拢完全因无迄种把握，迄种心内的挣扎、甲良心的责备，即个落去会足侪人死，所以真有互咱思考的所在。人类的科技一直咧发展。发展到一个程度，是毋是超出咱的人控制？即摆一直咧讲 AI 的代志，咱的科技互咱有迄个聪明，总是咱的伦理、咱的各种无法度通完全配合，将来世界变做什么款，实在是互咱来烦恼。我发现奥斯卡对迄个真实的故事、传记电影可能有较偏好，所以若是传记电影拢较受到青睐吼。所以我就想到2011年10几年前有出电影叫做《The King's Speech》王者之声因为得到真侪奖最佳影片、最佳导演等等的可能真久你可能袂记得这出电影主要这出电影咧讲这个乔治六世，乔治六世就是无偌久以前死去迄个伊丽莎白的老爸虽然伊无拍算伊会通做英国的国王。主要是伊的哥哥，迄个爱德华，伊爱美人，无爱江山，所以放弃王位，伊才去接着。即个乔治六世，伊有一个真大的困扰，因为伊大只，讲话拢袂好势。总是接着王位了后，特别伫战争的中间，伊需要演讲来唤起爱国心大家一直来对抗希特勒纳粹德国的侵略。所以，这出电影咧讲，伊安那真认真克服面对家己的弱点去学，
叫人安尼一句一句安尼甲念，后来有一个真出名也真成功的演讲啊，鼓舞了英国啊，这个也真做英国人真孝念的国王。咱看见最近英国王室很多事情吼啊，国王甲王妃拢得癌吼，所以咱人生任何时阵拢有可能有想袂到的代志啊，不管你的头衔、你的地位啊，我们怎么去面对？这个是咱每个人的课题，王者之身。所以咱会知影，虽然一个领导者对整个世界、对伊管理的国家影响真大，所以啊，咱不管是拜登，咱的新闻拢是这几个人几乎占满了咱逐天的新闻啊，这个人到底会互这个世界变做什么款啊？这个就是咱啊，伫历史过一段时间，咱才会知影。所以咱拢期待有一个英明的领导者，特别咱活伫这个民主社会，真感谢咱会通照咱大家个人的判断啊来选择什么来领导咱。咱无法度通离开政治啊，一个好的领导者啊，确实啊对咱的生活影响真大。咱想讲，用台湾来讲，蔡英文8年了后啊，赖清德5月20就要来就任啊，他要走的路线，哎，到底是安那？伊讲也带来和平、经济繁荣等等。选举前有真侪支票，所以选举后有迄个能力啊来履行他的啊也承诺也无啊，这也是咱将来咧看啊，毋茫有一个真好的领导者带咱的国家。较咱烦恼就是最近俄罗斯的普丁。啊，伊87%啊，所以我这2天咧看新闻，大家开始咧烦恼讲，伊会通夹着我有高大的民意，所以我对入侵乌克兰，我名正言顺，安尼百姓支持我做这个代志，所以是不是会加大力道去甲乌克兰战争给扩大出来？所以这也是咱啊最近可能爱烦恼的代志。啊，因为这俄罗斯人相信讲，这个王、这个总统会带予因步入繁荣，甲因啊俄罗斯民主以前的公营。我想这种的对领导者的期待，就是咱今日咧庆祝中秋之日，当时遐犹太人对耶稣的期待，因甲耶稣看作是因脱离罗马一个弥赛亚，是一个。阮会通家期待的一个领袖，所以今仔日咧讲中秋节，因是用迄个欢迎王的迄个场面来欢迎耶稣最后一届入耶路撒冷，甲家己的衫铺伫涂骹，用中秋节用画遐，敢若总统万岁啊，什万岁迄种啊来欢迎耶稣进入伫耶路撒冷。为什么伊会受这么大欢迎？因为百姓对伊有期待。主要就是咱看见，我敢若看马太福音做马太3年来讲耶稣出来传道了后，伊会讲道，伊会行神力，医病，伊会咧传天国的福音，甲遐个经学书，甲遐个列比无啥共，所以真侪人真爱听伊演讲。伊教的所在讲，你看第4章第50就讲，为加利利、狄加波利、耶路撒冷、犹太这等于已经。全部甲巴勒斯坦即摆地区，约旦的东边，迄边遐，我有侪阵的人来缀伊，已经落山规大阵的人缀伊，耶稣看伊规大阵的人缀伊，拢是规大阵。所以耶稣的名声伫当时已经是传遍巴勒斯坦啊整个的社区啊，这个大家知影，总是检测也无一定看过伊。我想伊即届入城会受遮大的欢迎，一个真大的导火线就是伊互已经死4天的列撒罗国啊。约翰11章伫迄个所在讲，玛利亚派人去甲耶稣讲，我的兄弟列撒罗破洞边，请你赶紧过来帮忙。但是你甲看耶稣伫遐，佮耽误几工，到伊真正去到。列撒罗即个马利亚的厝的时阵，
已经死4天啊，已经困伫迄个梦迄内底啊。咱知影代志发生伫伯大尼，你若转去看地图，伯大尼离耶路撒冷真近啊。耶稣伫遐行即个神力，马大甲伊讲毋通啦，毋通甲石头刷开会臭啊！已经耶稣甲伊讲，你若相信，就会看见上帝阳光，毋是甲看见上帝阳光，就是伊爱看见上帝关联。上帝手术生命，上帝为无创造到有，敢袂当互死人过啊？敢袂当互咱会死的肉体有一天得到过永远的活命嘛？耶稣互耶撒罗为梦出来，身躯啊亲像木乃伊白布，伊讲甲头盔互伊行。这个故事当去，请你看约翰11章。所以，侪犹太人看见耶稣所行的代志，更较相信你。这个有行神迹的能力，这个有遐尼大的这个吸引来，遐尼侪人来跟着伊。这敢毋是咱期待迄个特别来的弥赛亚嘛？所以有人就甲这代志，伊伫伯大尼行的代志，去甲耶路撒冷法利赛人，甲这政治宗教领袖甲伊讲，耶稣互耶撒罗过啊，侪人跟着伊，侪人信伊啊。对安尼，刷落去的约翰11章，你也甲看。对安尼，这祭司头法利赛人讲，伊毋是干那威胁着咱伫即个社会的地位。咱若继续用阮即个人，正人跟着伊去，伊会真正诚做王的，咱的地位不保呢。毋若安尼，一个真重要，因的考虑是安定啦。如果伊真正亲像百姓期待是一个带领反抗罗马帝国的一个将军，咱一定爱甲罗马战的。啊，若战争，罗马人会来收拾咱。咱的武力哪有可能甲罗马人比？所以为着百姓，为着地方，为着安全，咱甲这个人除掉去。其中一个人就是当年做大祭司该亚法。伊讲到一句话，这句话也诚做，敢若先知咧讲的，一个人替百姓死，互归国，毋免灭无，是咱的利益。是主耶稣一个人替全人类来死，是咱的利益。因为伊会牺牲，咱才诚做受益人，咱才诚做有愿望的人。所以咱看这个嘉年华会，因用欢迎君王的礼数，旧约的中间，当因有王要入来的时阵，就是举棕树枝伫迄个所在唱歌耶路撒冷正女、錫安的女子恁都安欢喜快乐王来啊！和散那本来是原来的用意是上帝拯救我，总是到耶稣的时代已经变做一个欢喜欢迎迄种的用法。奉主名来是应该在以色列王伊应该得到儿乐，然后因所想袂到是耶稣是骑驴啊！这个骑驴当时因可能无感觉为什么奇怪。你看约翰12章讲，后来这学生想到讲，伫先知撒迦利亚第9章，伊有讲到将来迄个弥赛亚要入耶路撒冷的时阵是骑驴甲驴仔囝，果然耶稣符合着撒迦利亚书第9章所记载，这个真正就是迄个弥赛亚，是后来遐学生才记得这样代志。真正弥赛亚骑驴然后伊死伫十字架顶，是受苦的罗卜，毋是咱所想象迄个军事领袖。因后来才明白，所以有时咱会想讲，一个新的领导者，一个咱肯愿望伫，伊会带予咱什么款的人生？主要所家己讲，我来，毋是要招义人我来是特别为着遐个感觉。我无能力通好解决我做问题的人，我要呼召因反悔接受上帝的救恩。所以，如果你若感觉讲我积真侪功德，我的道德水准、我的生活、我对家己的要求已经高过一般的水准，我家己真好啊！
我相信凭我的所行所做，有资格受接受伫上帝国。哪里你无需要耶稣？伊来就毋是为着即种的义人，我来是要为着遐个感觉，我无能力通赢过罪甲死遮个人的。耶稣也讲出来吼，就是要偷、要杀、要灭无。你看这罗马人、这帝国、这政治领袖，因侵略一个国家，就是要杀、要偷、要杀死、要灭无。总是我这个王来，是要互咱得到活命的愿望，而且有丰盛。伊要互咱性命，咱都已经有性命，什么性命？伊要互咱永远活的性命。咱的性命，毋是你所想象的，就是80岁、90岁、100岁，短促的性命。伊要互咱丰盛、永远的活命。为着要你得到这种的活命，我愿意为着羊来放杀性命。所以事实上，人讲人性本善，还是人性本恶啦？吼，伫咱的文化内底嘛咧讨论这人性本善啦，吼这个三字经是安尼讲。所以像基督教对人性是完全的悲观啦。保罗家己是一个受真深律法教育的人，伊讲律法吼，无一个人会通对探律法。互上帝清理做义，咱最近也有讲，律法太多咧，法律足多咧。伫咱的法律现行的法律，如果你若无互抓到，毋是你无做呢，你本来就是已经犯着律法，你已经是有做是好运无去互抓到呢。不管是开车来是安那，保罗讲，伊感觉人生人无一个人会通。对修全律法来，互上帝称作义。律法是知影讲，我哪遐侪法律啊？我无能力通全修律法。互我知影我是一个有罪的人，是这个罪有方法见，无方法见尔。所以上帝的公义，上帝要看你做义，是通过主耶稣基督，因为你是犯罪，总是有人替你付罪的代价啊。对保罗来讲，正人拢犯罪，全世界无一个你感觉是一个道德家也好，印度圣雄甘地也好，正言法师啊，什么你感觉讲他们做了很多的功德，但是对保罗来讲，世间无一个人会通得到上帝的眼光。伊要称作义是恩典，不是你赚来的，是伫基督耶稣的赎回。因为有人替你付罪的代价，所以罪甲死是你所无法度征服的。讲遐点伫耶稣基督的，无互上帝定罪啦。因为活命的神的法，伫基督耶稣已经偷放。今仔日虽然还佫会犯错，今日咱的所行所做，咱的思想，咱的讲话，伫上帝面前，犹原是不得被接纳，像咱头先读迄个诗篇51章，总是虽然我是一个未堪得的人，总是上帝伫耶稣基督，互我脱离，因为有人替你付出罪的代价，所以这个是一个王来替咱死的一个故事。恁的王，你看恁的王。所以今仔咱用几个角度，咱所读的圣经内底，所包括彼得多嘛是受救赎的人，总是有权柄，有世间的关系，在罗马兵丁，在伊的同胞，伫当时因安怎看这个王？今仔日你甲我咱安怎看十字架？安怎看受难日？安怎看过活节？彼得多圣经写其实互你有真侪想象，伊是一个罗马，是一个征服者，是一个统治殖民地巴勒斯坦的总督。伫迄个备办过节的时阵，迄个后就即礼拜拜5，差不多中昼时的时阵，伊甲犹太人讲：你看，恁的王，你徛伫个角度，伊即句话什么意思？你敢无看恁的王遮尔落魄？
你爱知影，阮罗马的公营，该山哪有可能？凯撒哪有可能亲像恁的王安尼遮尔落魄，遮尔悲惨？他用民族主义，用罗马的公营，用凯撒迄种的来做一个统治者，迄个优越感的表现。你看恁的王就是安尼呢。落在我手上，我有能力来判伊的刑死。恁的民族是遮尔卑贱，恁的国家是遮尔可悲。兄弟姊妹，咱是毋是有缘对耶稣采取这是你的王，这是恁的王，这毋是我的王。若是我要军地王是有气力的。我要军地王是有官兵的，我军地王是会通甲国家带到繁荣的。所以，即摆世界上强的国家美国11月初5要选总统，要选因的王出来。因要选的王绝对是有能力带阮更较好的生活，更较有能力的。即个王会通互我生活快活，我的三餐。各方面步入的，我要军地王是成功的，毋是一个落魄的王。所以耶稣，所以难怪尼采超人伊咧讲基督教是弱者的宗教了，是这心灵无能为力的人的拐杖，是一个寄托。我们要成为超人，咱爱。互咱家己诚做一个人掌控咱活命意思。伫咱台湾也是恁基督教外国人咧拜的啦，那是外国的王啦，是甲我无关的，是恁的王，是恁的神。总是今仔日罗马帝国伫什么所在？今仔日凯撒伫什么所在？因为这个王也咧统治。虽然毋是全世界统治，总是至少伊的王权也伫你甲我的中间。这个是万民的王，毋是干那犹太人的王，毋是恁的王，毋是罗马人的王，希利尼人的王。今仔日嘛是台湾人的王，是所有罪人要来拯救咱的这个主基督，敢是安尼？罗马兵丁他是崇尚暴力的，伊嘛是用伊的方法起来满足家己的虚荣。所以，当交伫罗马兵丁的手的时阵，这阶级比较低的，总是因有权来戏弄这个王伫迄个所在，甲伊讲犹太人的王man。有人崇尚暴力，用气力、用拳头母来表示我是支配者，来表示今仔日你落在我手上，我就是要甲你侮辱，我就是要甲你要甲你征服。所以咱今日所读以赛亚53章是伊受看轻啊，最苦叹，因为上帝甲正人的罪拢归伫伊身上。伫主要所受难的700年前，以赛亚就预言，这个弥赛亚毋是犹太人恁想的，像大卫骁勇善战，毋是像恁所期待所罗门王朝遐尔伊是一个受看轻的，伊是一个受误会、受败铁的，是一个落魄、凄惨的王。因为上帝甲正人的罪归伫伊的身。犹太人安怎看？当彼拉多用那迄个讽刺的话，甲讲：那安尼，恁爱我怎样去处理恁的王？因大声讲，拄起伊啦，甲伊钉十字架。彼拉多甲伊问讲：我将恁的王钉十字架，你敢会使？因讲：该杀以外，阮无王。因出卖他们民族的自尊心，宁可伫嫉妒伫怨恨，伫这个人、这个王无符合我的期待的时阵，因宁可认迄个征服者，迄个该杀来做因的老爸，认贼作父来做阮的王。这个无可能是阮的王，
因为伊不符合我们的期待，甚至伊也存在威胁到阮的利益。所以圣经内底讲，爱注定是被排斥的。来到世间，世界是伊创造，创造的主宰道成肉体来到家己的所在，受伊创造的人排斥伊，唔接纳伊。所以约翰后来伊家己咧读这个圣经的中，伊家己甲耶稣的迄个观念了后，伊讲，总是如果你若愿意接纳这个王，这个可能，互你看起来真凄惨下场的王，你若要接纳伊，若要信伊的名。咱得到一个身份是上帝囝，也是天国的百姓呢。接纳这个落魄的王，我想这个也是一个有趣的插曲，就是犹太人看到真袂爽快。阮无承认伊是阮的王啦，你莫甲写讲迄是犹太人的王，你要甲写讲伊家己讲的，迄家己自封的。比如都讲，我已经写，我无要改了吼。这个也是咱最近我看咱伫立法院嘛有迄个证明之乱吼。到底是金门撞船事件，还是讲执法失误的代志？但两党伫迄个所在用无共款的角度看这个代志。那些犹太人因真袂爽快。阮的王，你甲我讲，迄阮的王红顶是咪假顶？再一次的羞辱阮民族的自尊心，是用三种的文字，罗马希腊文甲这个这个犹太话来写，所以咱安怎看这个王，是一个外国的神，是一个失败革命家，伊历史伫2000年前结束，是一个无权无势乱落的鸦片，是一个伊家己讲伊是王，是一个历史的伟人，也是甲我无关系，是恁的王。我想这个是咱伫受难节、伫国外节爱想的代志。然后我想要甲大家想死刑啦吼，死刑甲废死，伫台湾有真侪大部分的人拢反对废除死刑啦吼。特别这个凯凯案，听讲就有人提案讲虐童能回忆下儿童，互伊虐死的吼，唯一死刑就很多人去遐签名讲罪大恶极，这种的人囡仔无反抗能力这么无辜这么高贵的性命。应该互死。是啦，我想伫世间有真侪罪恶实在令人发指吼，死都不足以偿罪吼，死都不足以检采对受害者会通有一寡心理的安慰。有义务事件即摆伫美国也在审理，对一受害者，对阮教会兄弟姊妹来讲，所有的人拢认为应该是来死刑。总是伫司法观点的判决等等，只是对事情到底能够会通有偌济诶，能够安慰偌济人的心吼。我想要讲的就是1996年伫轰动台湾的一个无辜的死刑犯，这蒋国庆21岁尔伫当时迄种的体制内底。伊被怀疑奸杀一个5岁查某囡仔，且军方抓袂到凶手，甲伊是嫌疑最大，严刑逼供，伊挡袂牢，少年人挡袂牢，这种逼供，伊承认啦。后来咱发现讲是另外一个叫许荣洲的人犯案，蒋国庆就受枪决死刑。所以，咱这个社会感觉讲。对这个无辜的人受死刑，咱非常的悲恨。司法的公义互一个无辜的人竟然安尼来离开世间。当然后来赔偿啦，再追究等等，那性命没有办法来回复。今仔日咱看蒋国庆，咱的悲愤；今仔日咱看耶稣伫十字架顶，你有悲愤的感觉无？因为应该互钉十字架，那伫上帝律法内底是你甲我啦，是你甲我，是一个无辜的人来替我伫十字架顶的。咱毋是局外人，十字架你毋是局外人啦。彼得倒伫迄个所在，随上曾经想要解套，伊甲这讲，
无安尼啦，我查这个人无罪，啊，我掠这个巴拉巴吼，这个是罪证确凿的强盗，啊，互恁选啦，恁要选倒一个啊？伊想要偷一条路吼，互这个无辜的人会通免死，总是伊嘛毋敢，互这百姓动乱啊，引起统治上的困难。这百姓讲，阮爱耶稣上十字架，伊会归伫阮甲阮的子孙。所以事实上，咱看见今仔日你甲我，咱伫上帝审判台前，咱应该是迄个犯罪徐龙舟。今仔日你甲我伫上帝面前，咱是巴拉巴。我想巴拉巴伫迄个时阵看耶稣钉十字架顶，一定有真侪感触。本来应该是我去你的呢，今仔日迄个无辜的人替我去你伫悬顶。所以耶稣是为着你甲我，咱毋是局外人啊。所以保罗伊对这方面有真深的感受咧。伊讲实在是我没有那个条件来领受这么大的。伫咱抑个做软弱，抑个咧做罪人，基督教义替有罪人死，伊是替你甲我来死。所以伫罗马书内底，伫即句罗马书5章第9到10节吼。耶稣伫十字架顶完成的救赎，替我们赎罪，因为伊咱互上帝称罪义，然后咱甲上帝和好，然后咱伫后礼拜要庆祝生命另外一个可能性。我信永远的活命，我信肉体过活，咱伫主耶稣基督甲上帝和好。所以为即礼拜到后礼拜内底，请你救赎、称义，甲上帝好，然后得到过活的活命。这是咱这礼拜受难周会通好好来思考。耶稣最后一句话伫十字架讲：成了，使明白啊！真侪代志明白啊！伊来到世间的使命，伊完成的救赎，这代志伊已经完成了，事已经明白了。我真爱这个图啦吼，啊，你可能看无啥位大日是 Good Friday，Good Friday 就是受难日，就是过来这礼拜拜五。咱过来即个拜五，咱同一区3、4间的教会要伫咱遮来举行受难日的圣餐礼拜8点。啊，咱圣歌队有愿的伫遮来献诗。啊，如果你若有时间，受难日的时，咱搁一摆来思考耶稣受难的意义。我要讲的是，我爱下面迄个字，毋是真清楚。你看有啊无？伊安那写 ：The day death die， 伫迄天。死亡了。伫迄天，耶稣死亡，也会无死亡对咱的捆绑。毋茫国外喜乐，伊为着你甲我受难的意义，咱伫即礼拜好好用感谢的心来思考，做伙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互阮伫受难日的时，伫受难周的时来思考。本来应该是阮上十字架，若是主耶稣，你。为着阮来背十字架，为着阮受鞭拍，为着阮来放杀性命，来赎回阮，互阮会通甲上帝过好，互阮会通互上帝称罪义，更较重要，希望阮看见，毋是总阮最后的命运，确实是上主要所的国话，互阮看见，这个世间以及其中的一切，包括阮，拢会过去。那是上帝你的话，那是上帝你的应允，那是要享受阮永远活命，我要永远伫地，用安尼阮的庆祝受难甲过活，愿你帮助阮更较明白你的听，更较用阮的行动来报答这种的恩典。基督靠耶稣的名，阿们。姊妹，咱即时来用圣餐来纪念主耶稣基督为了咱牺牲的疼。主耶稣讲：既然劳苦背重担，就跟我要互恁得到安息。我毋知影你的劳苦重担是肉体的破病。是心灵的压力、经济的压力，
也是还有其他你对死亡的恐怖、惊吓，主讲，落苦悲当来就讲我要互恁得到安息。最后所讲，我已经徛伫你心门外拍门，听见我的声来开的，我要入去，来甲伊三甲坐倒，伊要做咱性命的主。所以，咱就照最后所命令，伫伊要受难以前，迄个最后晚餐，伊利用桌顶的饼甲葡萄汁，伊甲学生讲：看，即个是我的身躯，要为着恁来拍破，你爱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伊摕桌顶的杯对学生讲：看，即个杯要诚做新约的记号，是伫我的血所设立的罪。需要用性命、用血来压砍，最后所用伊的血压砍咱的罪。咱要行呢来纪念伊，咱来领受上帝这个有形的恩典做伙来享受这个圣餐。我想请咱的小会员，请咱来做示范工课。这个是主要所基督的身躯，为着你甲我的罪来拍破，来死伫十字架顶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这个是主要所为着咱所牺牲伊的宝体，伊忍受肉体的痛苦所完成救赎的计划，咱行伊来纪念伊。请咱来献开今仔日要吟这首的圣诗355首，咱用祈祷的心来拿吟拿唱。圣诗355首，愿打自执甲主。愿打自执甲主坐倒，专心来听你的话，在我明白主的灵在，激动心灵的赞美，直到生命信仰故事，令我心来做模范，愿风会真诚的声，听的声音到为宽，礼拜变做行动，圣洁生活最坚强，找我出去聆听好父，冲突所在求和平。
食了后，最后所摕桌顶的杯讲，即个杯是新约记号，是我的为所设的，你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即个杯是新约记号，是最后所记录，会为所设的，咱行安尼来纪念伊。是咱甲上帝的信仰的记号，咱三甲来领受，来纪念伊完成救赎的恩典。最后所讲，恁逐摆食这个饼面这个杯，是表明伊为着你甲我来到世间，为着咱来死，直到伊过来，愿上帝平安，啊咱三甲一个。那咱来举行奉献，请陈秀玲、陈怡如这书来书献。叶红一这书。
感谢，请起立。这是我来报告。教会消息吼，头一个是欢迎大家来敬拜，今仔是樟树主日，我们要举行圣餐的礼拜，来纪念主耶稣上后一届来进入耶路撒冷，开始要为阮的罪受难来受死。礼拜六请会当留落来，大家互相请安，卖当到地下室来食爱餐来交易。第二。这礼拜五的暗时8点，北中的中一区要伫本堂举行受难日的联合圣餐礼拜，请兄弟会当做伙来参加。第三，后礼拜就是国庆节，我要举行赞美礼拜。迄天若有赛车的兄弟会当甲车停咧南昌路的停车场。另外，后礼拜第一场的礼拜暂停一届。过来是我们要来安排4月到6月的预定的时间，请各团客也是小组吼，伫3月20号之前，将要举行的聚会资料交互办公室，多谢吼。另外是4月10号开始，白耀千长老要带领礼拜3暗时的读册会，要读杨飞利的恩典多奇异，那请有兴趣的兄弟会当找干事来报名。这是清明节。4月7号的主日礼拜，阮要用影片来悼念阮旧年安休的兄弟。若有兄弟想要追思搁较早期安休的亲人，嘛是会使。伫4月1号之前呢，会当提供3张相片予办公室，而且搁写明伊出生甲安休的日期。想要一项是花莲的福利教会要为着建堂来举行预备。福利教会嘛是本会李教主长老的母会吼，因有花莲月光米，搁有其他的纪念品吼。详细资料会当参考周部的逐个第6版甲第7版。想要买的人会当找办公室来登记，到4月底为止。其他的消息请大家家己看，我报告到这。无事敢有要补充？咱后礼拜第一场礼拜暂停，所以请咱记咱第2场10点半。圣歌队用足侪精神准备迄个复活节的赞美礼拜。望咱会通招你的亲人朋友吼，特别伫国外这时阵真有意义因用音乐赞美礼拜来带领咱敬拜上帝吼。今日真欢喜，足久毋捌看见的郑斌吼，斌兄吼夫妇差不多哦。伊破病真久今仔日有法度通来，咱特别来甲欢迎一下。咱来行，还佫有需要我介绍的人无？无咱来就行平安礼，好无？咱做来行平安礼，请起立。拢真做一个人，因为耶稣，做上帝囝儿。咱拢真做一个人，因为耶稣，真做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真做圣，因为耶稣已更名。因为耶稣，咱有国外的人生，欢喜享受主我名，欢喜给人的主听。因为耶稣丰富山野主输定。
地行你，咱拢听做一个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听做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听做神，因为耶稣的可怜，因为耶稣咱有个我的灵性。我已用手触我名，我已给天地主名，因为耶稣丰富生命主名。好，咱各位玩家的吼，三个来宾圣诗94首啊，遗嘱是个应的，就了请牧师来做导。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伫十字架顶完成救赎的恩典，愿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听从，愿圣神的安慰、医治、引带祝福，甲咱正大家三合一个，对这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谢谢，列岛闭会。